大家好，我是 Rio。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有关于独轮车的电池如何照顾的议题。首先呢，要先了解一下，就是独轮车为什么你需要照顾这个电池哈。那第一点，就是因为电池是独轮车最贵的零件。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电池其实是它如果损坏的话，其实会有一些安全上的疑虑。那不只是你自己的安全，其实也包含别人的。为什么？因为如果电池有故障的话，那轻就是你自己摔车就因为电力供应不足嘛。因为独轮车的整个动力其实就是来自于它的电力供应，然后能让它做自平衡。那如果说它今天电力如果突然间不见，那车子会怎样？就会倒，那你人就会摔。因为锂电池其实是一种可燃烧的一种物质它其实是有可能会燃烧爆炸。所以就是说，如果电池损坏，那有严重一点的话，它有可能会起火燃烧。那这个当然就有可能会让你的房子或者是你的财产屋子或甚至是影响到别人都有可能。所以这件事情是一个很严重的议题那必须要拿出来好好讨论一下。其实独轮车的使用上面来讲的话，它有一定的机会会损害是没有错的。那但是通常如果是比方说板子可能比方说你爬坡过热烧掉，那或者是说它可能比方说充电孔，因为有部分的车子充电孔是带电的，你可能会有一些金属的东西碰到，那导致充电孔可能会突然间就是短路这样子。那这些状况，或者是说它可能里面有一些元件电机方它有一些烧毁损害，其实这些损害其实都没有电池爆炸起火来的严重。那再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锂电池它为什么会坏掉？那锂电池坏掉的这个过程其实是很自然的因为锂电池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就是说一个锂电池可能有500次的循环使用，也就是说锂电池其实用一段时间之后，它自己就会坏掉。那这个坏掉的过程，其实是锂电池它会慢慢的从原本正常的状况然后慢慢变成就是内部会有一些结晶化。那因为它的整个使用上来讲，它是透过电池的正极跟负极，然后做交换的一种情况就是离子里面的离子在做交换，然后让它的整个动力可以做输出。也就是说，它如果今天开始慢慢结晶化之后，它会占用到原本内部的这一些交换的空间。那空间被占用的越多，其实电池就能使用的那个能量空间就越少。但是也没有那么恐怖的是说，因为锂电池虽然会坏掉，可是大部分坏掉的状况都是正常的坏掉。也就是说用到一段时间之后，然后电池衰竭，然后就变成就是说这颗电池你会发现它的电力没有以前的那么好那可能就是说你使用上来讲一下子就没电。那这样子的电池损坏其实是就是单纯是电池损坏，其实没有影响太大的一个问题。那比较严重的是电池的结晶化是不良的结晶化。那什么叫做不良的结晶化？我们再等一下来看一下几个案例。正常的锂电池通常会像现在看到的这个图这个样子它其实是中间有一个薄膜把两端正极负极分开来那可是如果说是结晶化的就会像现在看到的这张图这个样子。那它其实就是会开始长出很多有点像树枝状、尖刺状的这种结晶。那这种结晶，如果它今天是穿透薄膜的这种长法，那这个电池就有起火的危险因为它会形成就是两端短路。原本那个薄膜是把两个正负极把它分开来、隔开来，就是它不会短路。可是当它被穿破之后，就两边就交汇在一起，那就会变成短路。那短路就会开始燃烧。那这个其实才是电池起火真正最可怕的一个原因我们要知道一下，就是电池在哪些状况之下，它会造成这种劣化的反应那第一种就是过度充电。过度充电就是单一的那个电池的充电电压超过 4.2V 的时候，它其实电池就会开始产生结晶化。那这种状况通常来自于你的保护板它没有截断
你的这个电池就是充电的这个电压，然后导致就是一直持续在充电，那充电到最后就会超过4.2V。那这是第一种。那还有一种状况的过度充电是来自于本身电压中间的那个电池中间电压不平衡，因为比方说一个84V 的独轮车，它其实是有20颗锂电池。那20颗锂电池来讲的话，它每一颗如果4.2V，是不是刚刚好就是84？对，没错。可是如果有一颗电池的电压没有办法充到4.2V，比方说它只是3.8，那是不是相对来讲这个剩下来的电，因为充电器在供电时电压其实是固定供进去的，如果你的保护板没有发挥功能，它其实就会让这84V 的电扣掉刚刚那一个3.7或3.8V 的电池以外，其他的电池就要分摊它不足的那个电压，一直到加起来是84V 为止那这就会造成其他的电池过充。那如果只有单一颗，可能剩下19颗分到可能还好，可能不是太严重。可是当这个电池坏掉，如果是不止1颗可能是2颗或3颗，那其实每一颗分到的量增多的时候，那就很可怕。这就是一个过度充电其实很容易造成的一个问题。那第二种状况呢，就是过度放电，就是如果电池如果很长时间不用因为有的人可能使用独轮车，可能就是用一段时间之后玩一玩那后来就不玩，然后就把这个车呢可能丢在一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可能就是放很久之后，那个电压其实会慢慢衰退，慢慢掉那掉到如果单一颗锂电池低于是2.4V 的时候，那这个电池呢通常就会开始产生结晶化。那结晶化之后呢，这个电池就报销就坏掉。这也是我们很常看到，就是有些人就是锂电池的那种这种电器然后可能不用以后，那放一段时间之后它就坏了也就是这个原因来的。那第三种状况呢，就是它的储存环境是比较高温或者是说你在使用的状况之下，让它一直都在高温的状况。那比方说有些车主把它当代步工具，所以就会把这种锂电的这种电动载具独轮车或者是滑板车之类的，就把这些东西摆在你的车上。那你的车上呢，如果又常常停在户外，那户外的话，在夏天的时候，其实那太阳晒上来整台车其实都可以煎蛋了嘛，所以那个温度其实是很高。那这么高的温度的情况之下呢，你的车的这个电池其实就会因为高温的影响，然后开始加速它结晶化的过程。那当然，如果你运气很好，我放很久了，怎么都没事。对，我必须要说，结晶化这个不是1天2天就出现的，它是一个很长时间造成的。你如果1年2年都这么做的话，那你很难讲你接下来不会碰到这个事情。总有一天有可能会碰到，这很难讲。但是这也有运气好跟运气不好，因为结晶化你要看它怎么长。它如果长的方向就是横的长，那只要它不穿破外壁，其实没事。那如果今天它是纵向的长，把正负极那一个薄膜给穿破的话，那抱歉，你的这一台独轮车的电池可能就会起火燃烧。那还有另外一种高温的情况，也是一般车友其实很常碰到的，就是使用快充。因为快充其实很快可以把电池充满，可是快充它带来的副作用就是让电池的充电过程当中温度提高。那温度提高这件事情，如果它时间很短，比方说我就是充1个小时2个小时，很快的完成之后，我就是开始使用，那其实这个问题可能小一点。可是如果你把它充电的时间开始拉长，就是可能是一个很长的时间充电，然后都处在这种高温，一次快充下去可能3个小时4个小时，那而且可能比方说你使用完下一次马上又在充电，当这个时间拉得越长，其实你的车子就是那个结晶化的影响就会越大。所以使用快充的时候，这个我个人是觉得，如果不是非必要的话，尽量不要使用啦。那除非就是说你出去玩，真的跟着大车距或是什么的，那你电就是不够嘛，那你就用一下，充1个小时如果1个小时或1个半小时，这样就好了。如果你要再充更久，我其实不是很建议。那劣化还有一个最后一种情况就是潮湿，就是因为锂电池其实它是很怕湿气。就是尤其是像比方说你在外面骑车，如果遇到下雨，其实回来最好是用除湿机可以除湿一下。那如果今天你没有办法的话，那你只是把车子擦干，因为擦干车子不等于车子没有湿气。那锂电池如果吸到湿气的话，那个电池其实是会膨胀。那膨胀到一个程度之后，它如果就是外壁如果裂开，那其实裂开就会起火。
所以就是湿气其实也是一个影响。那当然比较轻微的就是只是湿气影响到最后就是电池就单纯坏掉而已。那这个影响就会相对比较小，因为不管怎么样不起火其实就安全很多啦。如果起火的话，这件事情就很严重。好，那接下来要讲的是说为什么锂电池劣化跟起火是不是100%一定有关嘛？其实也不一定啊，因为锂电池劣化就像我刚刚讲，就是有很多时候其实它只是电池坏掉，它不一定有起火的问题。那如果今天它会起火，起火通常只有4种可能，4种。好，那第一种就是你的电池可能因为撞击摔到，然后那个电池外壁破裂，那它只要接触到外面的空气，它就一定会燃烧，一定会起火。好，这是必然的。那第二种状况就是刚刚讲的结晶化。那如果它今天是因为结晶化，像我刚刚讲，如果是横的长，也许没事；纵的长，它可能穿透薄膜，可能就会起火。那还有一种横的长到一个比较严重的状况，就是它也是把外壁把它给刺破了。那反正一样，只要它这个外壁只要刺破，一定就是燃烧。这是第二种。那第三种就是刚刚讲潮湿会鼓包嘛，那鼓包其实到后面膨起来，到后面就是膨到后面那个外壁其实撑不住了，裂开来的，其实它也会起火。所以这3种状况基本上都是跟外壁，这就是电池外面那个壳破掉，其实是有关系的。那第4种状况呢，其实刚刚我也讲过，就是当结晶化，那导致内部就是那个结晶化穿透那个薄膜之后，这第4种情形就是这种，导致正负极呢它短路，那这个就会开始在内部形成，就是短路会形成高温嘛，那高温之后它就会形成这个燃烧，那这个是第4种状况。就除了这4种状况以外，大部分的电池的使用都是正常，就是寿命截止，然后你就把它换掉就没事。好，那只有这4种状况其实是会烧起来的。好，那综合上述就是讲这么多，其实锂电池刚刚就讲，就是说因为它其实是不可逆的过程，就是它一定会坏。那只是说我们怎么去提早发现它损坏，但我没有办法保证说我一定发现它会不会起火，这我没办法我不知道要怎么样去知道它一定会起火，但是至少可以提早知道它有没有坏掉，因为坏掉的电池是有可能起火的好，那你提早发现它，你就可以避开这个问题。那第一个，我分享一下我的经验第一种状况就是在充电的时候去看那个充电的电压，因为正常的充电电压其实是会随着你的电池的那个电量剩下的百分比嘛，会逐步提高。可是它提高到一个上限之后，它会停住。那如果停住之后呢，这个如果没有再继续往上增加，那就是正常的因为充电充到最后，其实是电流会越来越小，电压正常来讲就是到一个上限值它就会停住。如果还在往上走，那就是我刚刚讲就是说你的电池一定有某几颗有问题，然后变成其他几颗分摊掉的，或者是你的保护板坏掉，那个导致你其他几颗电池分摊的这个电量在增加，你的总电压才会一直在上升。不然理论上的话，你的保护板如果有发挥功能，照道理说电压应该会最后停在一个恒定的一个值，就算是如果超过，你的保护板也会发挥功能把它截断，这才是正常的。那如果今天电压如果持续向上会怎么样？就是高到一个程度之后呢，那这个锂电池它就会，刚讲就是充电电压过高，那它就会开始产生大量的结晶化。那它产生大量结晶化之后呢，穿透薄膜就会短路，短路就会形成高温，那高温就会燃烧。这就是充电过高的一个结果。好，那我的第2个方法是这样子，就说你在骑车的时候呢，其实你如果有机会，不是你自己骑如果你有一般有跟其他人一起去骑车，你在骑车骑一段距离之后，去找一个跟你骑的车电量差不多、体重跟你差不多的人，去问他的电量还剩多少，然后你比较一下你跟他的电量的差异。其实你找不到体重差不多，你找稍微重一点的你也可以。如果体重比你重的人，剩下来的电量，你剩着跟他一样多，那也是有问题的因为照道理说你比较轻，你应该剩比较多像我上次去那个有一次破百的这个骑乘的时候，我就是问了一个就体重跟我差不多的一个车友，问他电量剩多少，结果不问还好，一问吓一跳，我的电量剩50%而已，他的电量还剩68%。而他的车呢是那个1554瓦时，
我的车呢是2050瓦时，我就知道这事情大事不妙了，因为我的电量比它还多，但我剩的电比它还少，哦，那就是我的电池肯定是有问题的。结果回来一测一量，哎，果然没错，完蛋，就是其中有一包电池的这个电压特别低，跟另外2包的电压完全不一样。好，所以这一包电池呢，就是真的就是坏掉。那我就这样子提早发现这件事情。好，这是我用的一个第二个方法。那来分享一下第3种方法。第3种方法就是，你在使用你的车的时候，你把充电充满之后，然后呢，如果说你不是每天都在使用它的话，你其实就是先充完之后把它放着。那可能隔个几天，甚至隔1个礼拜。好，你把你那个电池上面的这个 percentage， 就是它的电压百分比，把它记下来。然后呢，你再经过比方说几天或1个礼拜之后，去看这个电压有没有异常的下降。通常如果你充完电，应该是100%才会充满嘛。那如果100%充满放着，通常呢隔个1-2天，照道理说这个电压其实还是100。哦啊，当然你如果电池有一点比较衰竭的话，那可能会稍微掉一点，可能也许是99、98。好，可是如果说像我刚刚举的我刚刚那个例子，就是那个车的电池其实是坏掉了，我有试着把它放着，就充满电放着，隔1个礼拜之后呢，那个电压本来是100，隔1个礼拜之后竟然剩下90%，掉了10%，那这就是很异常哦，因为才隔1个礼拜而已，而且都没去用它。好，那这个电池就肯定是一定是有坏掉，好，所以这是我用的第3个方法。好，接下来我要分享的第4个方法就是待会我会把网站的连结放在下面。那这个方法是这个网站就是有设计一个独轮车充电大概需要多少时间的一个计算公式那只要在这个网页下面就是输入你，比方说你车子的电压。是100V 的还是84V 还是67.2V 的，然后再来就是说去输入你的电池的瓦时数有多少，还有你剩下有多少的电量几%的电量，那再来再输入你的充电器是几 A 的那它就会算出你整个充电时间大概需要花多久时间可以充到100%。那如果你今天独轮车就是有问题的话，你的充电时间绝对会小于计算出来的这个时间，你会看到它亮绿灯的时间会提早亮。那如果你有观察这件事情发生的话，那你也可以从这里面去发现你的车是有问题的。好，那最后一个方法就是我觉得其实是蛮烂的一个方法但是如果你不得已的话，你也得这么做，就是你把你的车的那个就是盖子把它打开来。然后把里面的电池呢取出来，就是用触摸或者是用肉眼去看有没有膨胀变形。那这个方法我相信大部分的人不会用啦。不过就是说，如果你今天真的就是你也想不出更好的方法的话，那你如果今天又很害怕，就是车子会有什么一些意外啊，或者是这种起火的问题会担心的话，那或者你也可以交给你所购买的店家帮你做这件事情。那它当然也可能会有更专业的一些检测设备可以帮你检测。那总之呢，就是整个独轮车就是在玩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一定要让自己玩得开心，而且要玩得安全。那再来的话，就是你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你一定要去避免掉就是一部分，不能说很多，就一部分，就是你应该要注意的一些事情，因为毕竟玩这种车子的一些要注意的事情其实是有的，并不是说你可以很无脑的玩这样子，所以就是也祝大家就是玩得开心。好，这一期就做到这边，好，谢谢大家。